如果你经常看新闻的话，你会看到美国现在最高级的政客，不管是川普、拜登还是佩洛西，都是一些七老八十的一些老人们。美国的政府为什么都是一帮老帮菜在把守着呢？你美国政府交接是真尼玛牛逼，55的小布什传给46的奥巴马，哎，这还行，46奥巴马直接又传给71的川普，现在川普74岁了，竞争对手好家伙，拜登78了，桑德斯79，这图啊都已经埋到脑门了。老话说得好啊，73、84，阎王爷不叫自己去。桑德斯疫情期间一看这意思，心想：哎呦我操，我这你妈为嘛呢？儿孙满堂他不香吗？乡下养老大别墅他不香吗？然后这位打算引领着美国走美国特色社会主义的人，他就退出了竞选，估计啊，桑德斯老爷子也想多活两年啊。现在的美国政府，他情况就是啊，一帮老逼头子、老逼婆子领导着这个美国，美国能有嘛未来呀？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朋友磊哥，欢迎来到磊哥的每日谈。今天啊，咱们来谈谈美国的最高政治管理阶层。首先啊，咱们谈谈两院，因为大家都知道美国是两院制，两院呢也就是参议院也叫做上议院，众议院也叫做下议院。首先咱们讲参议院，参议院呢它有100个议员，副总统兼职着参议院的院长，参议院的这些议员们任职比较长，可以长达6年，2年就换1/3的人进来。副总统虽然是议长，但是他没有参政议政的资格，但是他有一个权利，如果打得不可开交，他就可以一票来决定这个政策的走向。其实这个参议院政策呀，它是一个非常古老的一种政治形态，它是承袭于古罗马的元老院，完全一模一样的东西。因为啊，议长是副总统，所以参议院通常都是被总统直接控制的，基本上都会支持总统的各种决定。下议院就不同了，下议院也叫众议院，从名字就可以看出来，这个人比较多。众议院说白了就是萝卜开会，一共435个席位，人口多的州席位就多点，人口少的席位少点。现在的众议院的领导者是著名老妖婆佩洛西，81岁了，这老婆婆。上下两院啊，首先都是立法机构，只不过他们立的法是不同类型的。其实看起来啊，好像这两院制是有一种制衡关系在里面，其实啊并不是那么简单的。就好像啊，众议院其实可以弹劾总统，历史上一共有3次，但是3次都失败。参众两院啊，再加上两党的这种对抗，就出现了很多的问题。从表面上来看啊，民主党支持自由，讲市场经济，而且团结少数族裔，实际上啊，这都是表面现象。民主党走的是精英的路线，你可以看到民主党这些人都是一副精英的样子。实际上啊，美国底层老百姓都特别不喜欢这些建制派精英们，因为他们啊跟真正的美国社会是严重脱节的一种情况。所以说底层百姓一直都是反建制派反精英。从最近的美国各种示威活动就能看出来了，民主党其实是很难从这些乡下人从他们那儿能骗到选票，所以必须要靠着少数族裔来支持，有色人种和硅谷支持着民主党，他们才能慢慢的上台。要知道在硅谷工作的中国人和印度人是非常多的，他们一直都是民主党的铁票仓。民主党看起来好像很左，其实他们要的是应声虫，根本就不需要你有自己的思考能力，只要会走路能去投票站投票就可以了。民主党啊认为自己都是精英，所以这帮精英认为啊，可以替老百姓去思考，老百姓只要照做就行了，你不需要想任何的事情。所以说啊，这些老百姓在民主党这些精英的眼里看来啊，除了有选票价值之外啊，其他的方面一文不值。共和党呢看起来很右，不愿意搭理少数族裔，主要是因为他们认为少数族裔说的东西啊都是共和党完全不关心的事儿，而且英文啊又都比较烂，又没有什么信仰，所以共和党没心情搭理你们。但是共和党愿意接受那些和他们有共同的价值观、有共同的宗教信仰的一些人，
这就是他们最喜欢的人。前面铺垫太多了啊，看看美国政客这帮老头子老婆子们，川普73，拜登78，希拉里72，桑德斯79，佩洛西81，大法官鲁斯86岁。这些人啊全都活到坎儿上了。民主选举制度40岁交权交给70多岁的人，现在73岁的川普要是连任了可就77上走了。而且更有意思的什么，他的竞争对手都快80岁了。这些人主张和中国干到底，死磕到底，到底是为什么呢？看看这些老帮子的岁数啊，他们的青年时期是在什么情况下度过的，都是在冷战时期度过的。他们的中青年时期在冷战这个国际大环境下成长起来，整个冷战可是持续了将近半个世纪的时间啊。而且当时美苏两国都有非常强烈的意识形态进行着全面的对抗，那个时候美国动员知识界学术界进行战略研究，另一方面就是要搞这个文化方面的传播自己的意识形态。杜鲁门时期啊，国会就通过了冷战宣传文件纲领，它叫做史密斯蒙特法案，向全世界人民宣传美国的历史文化制度的优越性，同时攻击苏联以及东欧的社会主义制度。1950年的时候啊，美国全面启动一个叫真理运动，被称为意识形态的马歇尔计划，鼓励美国之音、美国新闻处和美国在世界各地的图书馆开展颠覆性的工作。美国还制定了一个叫特洛伊计划，将心理战发展到密集战的一个范畴里，同时允许中央情报局和国际新闻处从事颠覆敌对政府的各种活动，包括支持地下抵抗活动。而且美国的中央情报局还开展了扶持不同的政见者设立自己的广播电台进行宣传，争取苏联青年认同更多的活动，目标是调用一切可以调用的手段捣毁敌人的意志。看到这儿你会发现，哎有那味儿了吧，想想香港、台湾完全一样的手法，是不是？所以大家就能看到啊，美国的最高领导层要的就是和中国干到底，死磕到底。当然内阁里面同时也有反对中美抗衡的声音，这些人啊通常都是50来岁人，那帮80多岁的人其实说实在的可能干不了几年，甚至活不了几年了，但是对于50来岁的人来说还有时间可以周旋。但是由于这些最高领导层全是这些快80岁的人，他们就是要搞中美对抗，其他反对的声音也就慢慢不说话了。中美对抗现在成为了美国政府的一个主流声音。看出来了吗？现在的西方国家尤其是美国是真正生物意义上的老了，从美国的所作所为就能看到美国是一个衰老的帝国。他们所谓的普世价值啊，美式民主只不过就是历史长河中的一片树叶而已。美国这片树叶能领导世界这么长时间，也算是树叶过河，全靠那股子浪劲儿。再看看川普、希拉里、拜登、佩洛西这帮啊老头老婆们，还尼玛天天嘴上仁义道德，私底下是撕逼草菅人命。川普天天一张嘴是他妈横竖用啊，真尼玛是海上飘来一个木头，他是浪荡江湖老帮子呀。佩洛西、希拉里都是他妈一路货色，看看佩洛西那张老脸，哎呦那两个老眼啊，跟他妈死尸一样都他妈扣进去了。再看这张照片，哎呦我天，我要晚上看见得他妈吓一跳，这俩眼啊长他脸上真他妈是糟践了，还不如扣出来给我你妈放地上当炮踩，还能听个响呢。这帮人啊一个个啊都奔着80多去了，你说这帮老帮子还能活几年？耗啊也把他们给耗死了。这帮人最擅长的就是吹牛逼，吹牛逼能带动经济建设吗？吹牛逼能促进事业发展吗？吹牛逼能引领着人民奔小康吗？所以说啊，别你妈吹牛逼，牛粪终归是牛粪，他上了蒸锅也变不成香饽饽呀。川普这老逼呀、啊，就是你妈把敌敌畏当可乐喝，一天喝他妈好几瓶，把他那8毛钱12斤的脑袋啊，都快他妈喝秀逗了。我他妈现在啊，简直就是觉得要诗性大发了。雷哥即兴作诗一首，叫声川普你别装，疫情严峻人心慌，罔顾人命是副公忙，党争烂账一箩筐，再看英文正癫狂，台独叫嚣是臭如香，中华统一
不可挡，终归让你撞南墙。好了，这就是我这期节目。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你点赞、订阅、转发、收藏，把小铃铛打开。咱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Thank you.